知道吗？你妈要用钱收买我，让我跟你谈恋爱。你觉得这钱我要吗？要，干嘛不要？让她给了，我们也喜欢。其实呢，让你试着做我男朋友也不是不可以。但是我要告诉你，我可能不是一个很好的女朋友。我不会做饭，也没有做饭的时间。我从小就不喜欢别人问东问西，所以也没有学会对别人嘘寒问暖。所以我如果是这样的一个人，你还愿意跟我在一起吗？要，我同意啊。你怎么样我都可以。你同意什么？我同意做饭。如果你不做饭，就我来做。如果你没有时间，我就以你的时间为主。不用说的那么认真，只是说试试。那你都说试试，干嘛就不能放松一点？我就不相信你跟陈彼得谈恋爱之前有想这么多。我一想到就气，这么渣男一个，居然还能这么幸运的曾经拥有过你。凭什么把心都掏出来给你，你就不能接受一个真诚的我呢？你等着，我一定要让他变成真的。你能坚持一年，能坚持十年吗？我能啊。为什么不能？你又不是我，干嘛怀有的决心？高旭，你有没有很认真的想过一个问题？嗯。我今年38岁，你24岁。等我满脸皱纹的时候，你还是风华正茂，那个时候，你还会想跟我在一起吗？你应该换个角度想一想，当你58岁的时候，我已经44岁了，听起来是不是比38跟24好听多了？而且你78岁的时候，我也已经64岁了，我一个老头，你一个老太，谁信谁？你不用想那么远，我还没想变成老太太呢。如果你觉得想玩的话，我可以陪你玩几天，但是我们说好，如果分手的话，一刀两断，不要纠缠，同意吗？我们不会分手的。你知道吗？你妈要用钱收买我，让我跟你谈恋爱。你觉得这钱我要吗？要，干嘛不要？让她给了，我们也喜欢。那我要是因为这笔钱跟你在一起谈恋爱，你还愿意吗？你能拿到钱，还能跟我在一起？对，谈吗？不谈算了。谈，我，你都不知道，我为了跟你谈恋爱。我在家我都想破头了，我就想明天我就找一个女的到你面前，在你面前秀恩爱，我要抱她，我要亲她，她要什么我就给她什么，我就想让你看一下，感受一下，我就不相信你心里面一点波动都没有。那怎么没找啊？因为我认真想过之后，我怕了。怕什么？我盼着你会吃醋，但我更怕你说是我幸福。其实沈佳楠都告诉我，你也是有一点喜欢我的。离我远一点。渴了，给我买杯豆浆吧。配糯米的，不加糖。好。明天能去公司接你吗？你就那么着急啊？对啊，我要告诉所有人，你是我女朋友。行吧。